哎，不少的花肉有疑问啊，说老花一，为什么你以前叫花多多官方自营店，现在叫老花一自营店了？啊，花多多不是你的吗？跟大家说一下啊，我有一家公司是花多多北京商贸有限公司，之前在北京做生意的时候注册的，所以说呢，我以我公司命名开了一家淘宝店，叫花多多官方自营店，就是为了让大家记住我，因为花多多这个名字确实好听。到后来呢，咱了解了商标法，咱没有这个商标的使用权，所以说呢，咱就没有再用了，就改成了老花一自营店。啊，老花一自营店，另外呢，我所有卖过之前卖过的东西，包括现在卖的东西呢，都可以给大家做到假一赔三的一个承诺，就是以后卖的东西呢，也会给大家保证啊。虽然说我是一个，网红也好，主播也好，干什么也好，大家都是为了挣钱，我呢是挣有数的钱，挣的都是辛苦钱跟良心钱，肯定对得起自己。另外呢，就是我卖的东西呢，也会有差评，有的话肉就是也有呢，就是购买的体验感不是很好，但是呢，您一定要。了解的是一件什么事呢，我做不到100%的好听，我做不到人人都满意，我也不是人民币，我也做不到人人都喜欢，但是呢，我的店铺评分，你像我淘宝店里面都是99.8%左右，我像抖店那边的话都是4.97%的带货口碑，各平台也不能说是做到极致吧，反正我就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往上做了，好吧。另外呢，再给大家说一下，我也是遇到一些个小麻烦，就是老花一的商标呢也有被人抢注，就是跟大家说一下，老花一我只是用来一个人名，用来一个网络的一个人名，那个人名我已经就是网络宣传的那个已经注册好了，希望花友们以后要知道我跟花多多什么什么店什么什么店以后就没有什么关系了，大家一定要撇清，因为现在有很多仿冒的，毕竟咱们没有独家的一个商标使用权，所以说呢有很多的不法分子呢会借机嫖取一些利益，收割大家的一些个钱财，希望大家简单的理解，也谢谢花友们的支持。好了，以后呢，记住全平台搜索老花一就能找到我了。我是老花一，养花最专业，爱你么么哒，拜拜。